就是人，你可突然，我让你突然，我让你突然，抓着我了！哎呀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又在吵什么呢？奶奶，张珊珊她偷吃我的柿子，还在这偷奶，我教训她呢。我大孙子教训的对，像你这种馋嘴猫、拖油瓶，早就应该这样教训了。奶奶，是大牛又把柿子往我嘴里塞的，我都掐住了。是谁在我的车上画画了？珊珊，你的脸上怎么了？夏姨，小姨，我知道谁画的，是张珊珊。跑出去了，珊珊画的。看小姨，我都说了，珊珊是个坏孩子，我们就要好好教育她呢。好，我让你看看到底是谁画的。哼，小姨买了新车，指定珊珊来，不带我玩，看我怎么给你画。谁干的了吧？我这可是新车，你看怎么赔吧。康小姨，都是小孩子，你别这么计较，我拿什么给你赔呀？你们今天就是捡瓶子，也要我全部赔啊。